菲律宾组建四国联军，4月份要在南海演练击沉船只的重头戏。为什么说这值得咱们高度警惕？我们的两路人马已经做了什么样的准备？菲律宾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刚在仁爱礁附近冲撞咱们的海警船，现在又宣布一项大动作，那就是4月底和美国、法国、澳大利亚在菲律宾附近要搞肩并肩联合军演，将有1万多名士兵参加。对于菲律宾最近在南海方向频繁挑衅，我们的南部战区和海警部门同时发出了强烈警告，正严阵以待，准备随时回击任何挑衅。美菲法澳4月即将举行的联合军演有哪些值得咱们中国高度警惕的地方呢？首先，他们这次军演的地点就很敏感，它不是集中在一个位置，而是要在菲律宾的西部和北部分开举行。那为什么？西部大家都了解，那么靠近南海，也是中菲之间因为岛礁问题可能爆发冲突的点。但菲律宾北部的军演就不是这么简单了，这里的巴丹群岛离咱们的台湾岛很近，美菲在这儿搞军演，那就是在演练武力介入台湾问题的能力。尤其是美国想把菲律宾打造成新的反华桥头堡，菲律宾政府明知这一点，却还一个劲儿的往美国身上贴，非常危险。再一个，美菲这次军演还有一个重头戏，那就是击沉船只演习，有什么目的？第一个是想向咱们中国展示美国对菲律宾共同防御的承诺，妄图吓唬住咱们。另外，美菲也是实实在在的为中菲可能因为南海岛礁问题爆发冲突在做准备，提升与解放军对抗的一个军事能力。还有一点值得关注的是，美菲肩并肩联合军演以前呢就是这2个国家之间的军演，现在澳大利亚和法国等也是逐渐参与进来。美菲的意思很清楚，就是要把更多的域外国家扯进来，将南海的水是越搅越浑，妄图让中国在这里陷入以1对多的被动局面。对于菲律宾拉拢美国在南海的步步紧逼我们的海警部门现在是24小时严密监控，严阵以待，只要菲律宾一有什么风吹草动，我们及时出手。这2天菲律宾想硬闯仁爱礁的补给船，我们直接用水炮击碎了他们的挡风玻璃，这就是很严厉的警告。菲律宾再不收手，我们必将采取断然措施。这不仅是说说而已，最近我们南部战区的各个兵种就加强了在南海方向的练兵备战，登陆舰、扫雷舰、潜艇还有各型的战机都在瞄准实战，提升战力。不出意外的话，美菲法澳4月底军演的时候，解放军也会给他们送上大礼，因为在南海，解放军不会容忍任何人、任何国家蓄意挑衅，包括美国。感谢你收看本期视频，记得关注我，好内容别错过。